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事实证明，李沁的村姑脸说透了女演员万年捧不红的真相。一口气看了7集《人生之路》，唯一的感受是如坐针毡，如芒刺背。这部剧改编自路遥的中篇小说《人生》，原著展现的是陕北高原的穷困以及农村青年的命运多舛，整个故事充满着憋闷和无奈。而电视剧的改编已经去掉了书中最精华的部分，只是用了原著的框架，再塞进去许多现代和时尚的构思。这种改编自然多了许多俗套和刻意的情节。不过，我的关注点倒不在剧情本身，最让我出戏的演员李沁。李沁在剧中饰演女1号刘巧珍，这是个非常有分量感的角色。虽然是个农村女孩，没有文化，没有知识，却饱含生命力。她勤劳质朴，善良勇敢，凭借骨子里的那股劲，一点点改写自己的人生。李沁曾经在《白鹿原》中饰演过田小娥，算是出演年代剧的经验。可是，在《人生之路》中，她毫无灵气。有人说，李沁就像被刻意做旧后丢进潘家园的假文物，一语中的。她一出场就抱着钟表倒计时，等待高加林从门前经过。黝黑的皮肤，凌乱的刘海，随意扎起的双马尾，红色花衬衫，的确很努力展现村姑形象了。不过，她看着钟表的眼神暗淡无光，我差点以为她是个盲人。镜头一转，巧珍看到了心爱的高加林，从眼神到笑容很标准，却一点没有小姑娘暗恋一个人的甜蜜和娇羞。女演员为了角色不怕扮丑是好事，但是也要看实际情况。李沁的脸涂得太黑，和牙齿形成鲜明的对比，只要一张嘴就让人出戏。巧珍这个人物的设定是家中大包大揽的能干女儿，没有母亲，她承担起了一个家庭里母亲的角色，家里大事小事都要操劳，还会开车送货。如此能干的农村姑娘，必然不是李沁那般消瘦的模样，更多的是体力劳动磨练出来的健硕身材。李沁太瘦了，美黑过后就显得面黄肌瘦，和人物设定的气质违和感太重。李沁是学昆曲出身的，台词功底深厚，咬字清晰，这是好事。但是在这部剧里，她依然是一副舞台剧表演的姿态，说话不接地气，总有一种刻意读台词的感觉。小表情过多，就算普通的对话，也有用力过猛的感觉。巧珍的确是个活泼外向的农村姑娘，为了展现这种大气，李沁总是静静的。李沁最大的问题是没有完全走入人物，也无法揣测到人物真实的心理状态。她的所有表演都是基于自己的经验，做出了形，却没有魂。刘巧珍是那么痴迷高加林，当她去安慰高加林，却被高加林训斥后，她心头涌上的该是愤怒、委屈和心酸。可是李沁的眼睛里流不出泪水，只能用手捂嘴来展现哭。这部剧中有很多实力派演员做配角，在这些演员的衬托下，李沁站在女1号的位置，更显得才不配位。林永健无需刻意出现在镜头前，就将高明楼的自私、狡猾、阴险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刘威演村干部，每一个举动都有西北农村人的范儿。李保安饰演高加林的父亲，从走路姿态到说话语气，都呈现出人物老实巴交的感觉。真正好的表演是什么？是润物细无声，是真正的无我状态。看这些老戏骨的表演，你甚至都会忘记演员本身，只是绝对相信人物。有网友用过度亢奋来形容李沁的表演，非常精准。看得出李沁很想演好这个角色，但是杂念太多，越是想演好，越是呈现出刻意和做作。李沁出道10余年了，很多人为她的不温不火感到可惜。诚然，这些年李沁交出了不少成绩，比如《红楼梦》中的薛宝钗，比如《建党伟业》中的杨开慧，比如《如懿传》中的韩湘剑，比如《庆余年》中的林婉儿。李沁的长相有辨识度，塑造性也很强，可是为何热播剧那么多，她就是捧不红？
纵观其他女演员，凭借一个角色出圈的大有人在。热依扎在《山海情》中演的水花，戏份不多，却让她拿下了飞天奖。高叶在《狂飙》中演的陈淑婷，尽管是配角，风头却压过了主角。蒋欣在《如懿传》中演的华妃，已经让她吃了10年的老本。这些女演员的成功，倒不是因为在剧中的戏份有多重，更多的是演出了人物的精髓。那份独属于演员的灵气和天赋，总能打动观众。观众虽然不懂表演的专业性，但是演员在诠释人物的时候，心里到底有没有都能被感受到。显然，李沁缺少的不是机会，而是作为演员的那份真。不能说李沁的演技不好，只是无功无过，远远还没达到上乘。李沁最大的问题在于没能从内打破自己，以至于她诠释的人物永远都有自己的影子。早年学昆曲的经验是她演员路上的基石，也是她如今的束缚。戏曲的表演方式和影视剧的表演方式是截然不同的，而那些年的戏曲表演经验让李沁无法贴合生活，表演的痕迹过重，包括说台词的方式同样显得刻意。在《庆余年》里面，李沁演的鸡腿姑娘，你真的能相信她爱吃鸡腿吗？在《天天向上》里面，节目要求李沁上演一场女儿国国王撩唐僧的戏码，李沁的动作都到位了，但是却没有情欲气息。李沁身上的气质清冷疏离，缺乏烟火气，这也是她演不出人物生动的重要原因。演员是需要生活的，不是明星生活，而是像普通人那样生活。比如张颂文，走到今天，平凡的生活方式成了他演戏的依据，而李沁传递给观众的更多的是一个女明星高高在上的优越感。无法放下身段，在诠释美人的角色时，或许还看得过去，但是一旦到了接地气的人物中，她立刻就露出了马脚。在人生之路里面，李沁有了村姑的模样，可是离人物本身却还相差10万8千里。如果李沁真的有去农村体验生活，或者观察农村妇女的状态，她就不会将一个村姑演出白富美的感觉。都说娱乐圈里面红与不红都是命，其实哪有那么多玄学，万年捧不红，归根到底还是自身实力不够。